欢迎收看全新一期一周横评，我是楚少。本期节目呢，咱们聊一个话题，国产新势力纯电中大型 SUV 敢卖到40万级，是真有这个实力吗？但第一位选手啊，价格就超标了。这部100度电池版本的蔚来 ES7 不含选装，光指导价就52万6。不过别看它此刻超标啊，3年后您将获得的是一台 ES7 外加一台宝马 X3。开3年蔚来 ES6 省出了一台宝马 X3。这种增值 buff 让人家卖的贵点，它不应该吗？第二位选手，四驱高性能版的小鹏 G9， 按他家老板的话说啊，买了它您拥有的是媲美保时捷卡宴的操控和媲美迈巴赫 GLS 的 NVH。 G9 主打的就是一个50万以内最好的 SUV， 所以人家卖到40万级，这不合理吗？第三位选手，阿维塔11，华为、长安、宁德时代三家联姻的结晶，妥妥的豪门之后，万柳书院那位见了也得恭恭敬敬地喊他一声少爷。这样显赫的家世卖40万级，不很正常吗？但需要说明的是，前俩呢我们租到的基本是顶配，阿维塔11呢楚少却没能租到超长续航版的车型，所以虽然它指导价是全场最便宜的，但相应90.38度的电池呢也是全场容量最小的，这会让阿维塔在第一项续航测试中陷入被动吗？敖英大战马上打响。鉴于当下中大型纯电车动辄电池就是100来度，续航500-600-700公里，而我们的节目又是时间紧任务重，所以续航我们还是按2分法进行测试，前50%电量跑高速，后50%电量跑城区工况。测试当日气温-4度到-2度，相比友媒们动辄-30-40度的冬测，这样的气温更吻合大多数北方新能源车主们的用车环境，对三位选手来说呢也更友好。出发前我们统一将三车充至满电，空调均设置为24度风量自动，驾驶和动能回收力度和多数车主的通勤模式保持一致，即都放在舒适或标准模式上。交代完测试条件，车队正式开始高速续航测试。看了很多期的弹幕和评论，发现不少网友对我们高速测试平均时速80这个点很是介怀。那今天楚少换种说法，刨去往返进出收费站排队缴费的时间，车只要在高速上跑着，就会把时速维持在100到120。现在您能接受了吗？开篇我们介绍到了阿维塔11长续航版电池容量和两位对手差距不小，只有不到91度，所以它 CLTC 标称续航也是全场最短的，为555公里。蔚来 ES7 是三车中电池容量最大的，达到了100度，小鹏 G9 是98度。但蔚来似乎对自己的能效不太自信， CLTC 标称续航620公里，反而低于 G9 四驱版的650公里。所以按官宣数据排序，高速续航的退赛顺序是阿维塔11先走一步， ES7 紧随其后，小鹏 G9 坚持最久。实测结果和预测顺续相同吗？是的，剧本没有任何起伏反转。电池容量最小的阿维塔11在高速行驶145.4公里后，电量耗到50%，标称续航555公里的它，理论半电可行驶里程是277.5公里。我们用实测续航除以半电理论里程，得到阿维塔11低温高速续航折现率为52.4%，几乎打对折了。咱们假设三个厂商宣称的电池容量都没有虚标，且没有所谓的隐藏电量，那阿维塔11是用90.38度电池的一半，也就是45.19度电，在高速上行驶了145.4公里，计算得出它冬季高速电耗大致在31.1度每百公里，继而可以推算出阿维塔11长续航版充满电纯跑高速的话，冬季低温状态大概能跑290公里上下。第二个退赛的是电池容量最大的 ES7， 高速行驶161公里后，电量耗至50%。ES7 CLTC 标称续航620公里，半电理论可行驶里程310公里。我们用实测里程除以半电理论里程，得到 ES7 低温高速续航折现率为51.9%，比阿维塔更接近腰斩。按刚才的公式可以计算出 ES7 低温高速电耗和阿维塔11神机一致，同样为31.1度每百公里，
充满电纯跑高速的话，100度的 ES7 冬天里大概能跑320公里左右。最持久的便是小鹏 G9 四驱版，在高速上坚持了195.2公里后，电量耗至50%。G9 CLTC 标称续航650公里，半电理论可行驶里程呢是325公里。我们用实测里程除以半电理论里程，可以得到 G9 四驱版低温高速续航折现率为60.1%，以6折的表现问鼎全场最好。根据公式推算 ，G9 四驱版低温高速电耗远低于两位对手，为25.1度每百公里。满电纯跑高速，基本能跑390公里。当电量依次耗到50%后，三部车各自会将时速降至80以下，并就近出匝道，开始后50%电量城区工况的续航测试。由于高速续航测试结束时为非高峰时段，所以城区环路整体畅通，测试平均速度为38公里每小时。城市续航以表显电量和可行驶里程双归零为结束。对于想看反转大戏的吃瓜网友来说，测试结果恐怕要让大家失望了。三部车的收工顺序和高速测试结果别无二致。电池容量90.38度 ，CLTC 标称续航555公里的阿维塔11长续航版最先退赛，实测总行驶里程为307.3公里，减去前50%电量跑高速的145.4公里，得到其后50%电量城区续航里程为161.9公里。我们用这个数字除以阿维塔半电理论可行驶里程277.5公里，得出其低温城区续航折现率为58.3%。虽然时速下降让它的折现率有所上涨，但仍达不到6折。继续套用公式，阿维塔11理论上用45.19度电在城区跑了161.9公里，得到其冬季城区电耗为27.9度每百公里。充满电纯城区通勤的话，大概能跑324公里左右。这样看来，但凡有条件，还是建议大家直接上116.79度电池的超长续航版本，对缓解续航焦虑会有极大帮助。而且哪怕是超长续航版，也比蔚来 ES7 便宜10万呢。接下来退赛的便是电池容量100度 CLTC 标称能跑620公里的蔚来 ES7， 其实测总里程定格为348公里，减去前50%电量跑高速的161公里，可以得到它城市续航里程为187公里。ES7 半电理论可行驶310公里，相除得到其低温城市续航折现率为60.3%，打6折的水平。计算 ES7 低温城区电耗为26.7度每百公里，充满电纯城区通勤能跑374公里左右。而平时只去蔚来换电站换电的同学一定知道，换给自己的电池电量一般在92%上下，所以按这个电量去使用，实际续航里程估计和阿维塔11大差不差。本场最持久的选手便是小鹏 G9 四驱版，电池容量98度 ，CLTC 标称续航650公里的它，实测总续航为412.1公里，减去前50%电量跑高速的195.2公里，得到城市续航里程为216.9公里。我们用实测除以其半电理论可续航里程325公里，得到 G9 低温城区续航折现率为66.7%，接近7折的水准。套用公式可以得到其冬季城区电耗在22.6度每百公里，充满电纯跑城区可以跑434公里上下。总结一下，三部车在平均0度的气温下，综合折现率只在5折6折区间。纵使他们是中大型 SUV， 有着肉大深沉的自重，但这样的冬季续航表现也实在令人信心不足。所以友情提示，冬天平均气温比北京更低的北方朋友们，大家又不是媒体，又不需要博眼球赚流量，零下20-30度还非开纯电车，这不纯纯大冤种吗？